感冒久咳，不如试试这个方子：鱼腥草麦冬茶，15克鱼腥草、麦门冬15克，再加上少许的排骨。鱼腥草本身就有清热化痰、利尿排脓的效果，简单讲就是抗菌、增强免疫力，也是清冠一号当中重要的药材。麦门冬它则能滋阴润肺，修复我们气管的黏膜。排骨当然有很多的热量，而且又好吃。我们常吃这个方子，不管你是流感、美将菌感染，或腺病毒，或其他各式各样的感冒后觉得咳嗽、痰有点多又咳不太出来，吃了效果都不错哦。